而眼前飞行员义无反顾登机的身影，像极了60多年前那一幅幅老画面。时光倒转回68年前，这是海空雄鹰团的前身部队第一次受领任务出发的画面。当时的抗美援朝志愿军中就有他们义无反顾的身影。本身是想把我们这支部队拉到前线去进行这个练兵训练的，结果没想到去了以后直接就拉上了战场。当时平均每个飞行员飞我们当时的这个米格15，飞了也就是20来个小时，迷宫城往昏上去以后啊，当时就遇到了这个敌机，那么就是说带了战友一起，当时呢通报有4架敌机，当时实际上我们处于一种劣势，已经被敌机已经摇尾了，但是呢我们的因为两名这个飞行员呢协同啊训练有素，最后反过来以后将这个敌机给击落了。在这次空战中，王坤和战友们与美国空军老牌飞行员作战，击落击伤了3架号称世界一流的美军战斗机，打破了美国空军不可战胜的神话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这支航空兵部队的前身航十团在1958年和1964年曾经2次被毛主席亲自点将出征。很快他们又得到了第3次点将。这个当时是65年，当时在海南这个美国飞机这个经常去袭扰这个海南上空，当时这个情报报到毛主席那里以后，毛主席就问这个十团在哪里，这个是毛主席对我们航十团的第3次点将。那么航十团奉命这个出征海南，这个秘密进驻海南以后，那么就有一天这个美国的一架高空侦察机进来以后，那么我们高翔大队长带领一个这个飞行员起飞去迎敌，那么当时啊距离30公里的时候他们发现了目标，那么他就加大速度这个爬高高度就上敌机啊猛扑过去，当距离敌机290多米的时候，他这个瞄准以后进行这个长点的射击，那么一直从290多米打到这个30几米的时候，看到这个敌机冒着黑烟向海里边坠去，那么他就把机头拉起来，敌机的这个射片把他的飞机这个也打伤了，那么他有一台发动机已经停车了，那么他这个沉着冷静的把这架遍体鳞伤的战机这个给安全这个保住，最后检查发现有13个弹孔。在血与火的洗礼中，当时的航十团被毛主席3次点将，从鸭绿江畔打到东海前哨，从渤海之滨打到五指山下，共击落击伤敌机31架，铸就了享誉全军的海空雄鹰精神，涌现出了王坤、舒基成、王洪喜、高翔等一大批战斗英模。战争年代，老一辈海空雄鹰团飞行员与敌人空中拼刺刀，这种为了祖国主权不畏生死、血战到底的英雄品质，深深影响着一代代海空雄鹰人。斗志起来，海之人的战士必胜。在和平年代的今天，这支部队的官兵时刻不忘练兵备战，为的就是升空即能歼灭来犯之敌。